你最强了，这五天你弄得我腋下最湿。如果从今天你们发现田馥甄再也没有跟我有任何交集，你们一定要帮我说话。十七，惨了，你会不会想杀了我？不会，没事，啊、今天就最后一天了。十七的副歌，十七，十七要唱哪里啊？副歌吗？也许经历过聚散和离分，也许承受过怀疑眼神，我们的生命却不断延伸，更多的回忆不停诞生，身体沉满动作惊醒，爱不爱都是目光花絮，趁着无人光影我们一一毕业典礼的主席吴青峰，你们是不是都猜到了？对啊，他们好像一点都不惊喜耶。对，怎么办呢？是不是不惊喜？因为你知道我平常就是朋友太少，所以我一说这一次的演唱会会有嘉宾，他们就啊，那是吴青峰嘛，要不然就姐妹。真的，我朋友真的太少，太容易被猜中了。那身为毕业主席，今天可以对代表进行毕业考吗？什么？有毕业考？长期的身为你的歌迷，潜入在你的歌迷当中，我跟他们一样，有一些歌很想听，但始终没听到。哇！不知道能不能够就是随便唱个两句敷衍一下我们？敷衍吗？比方什么呢？比方啊，我有人要。如果我讲到的是你们想听的，你们回去一定要讲我好话哦。我自己内心最想听的，从来没有听到过的，你刚刚也有提到。你可以随便唱两句敷衍我吗？刚刚有提到的。对啊。什么？他自己提到什么歌，竟然自己不记得？不然我也是可以演另外两个人跟你唱十七也可以啊。现在到底要哪一首？我好慌。都可以啊，都可以。
陪着我，你偶尔清醒，偶尔睡，偶尔坚强掉心碎，最寂寞时痛找不到语言，但我明白我的心和你同一边。这个嘉宾弄的，你最强了，这五天你弄得我腋下最湿。如果从今天你们发现田馥甄再也没有跟我有任何交集，你们一定要帮我说话。十七，惨了，你会不会你会不会想杀了我？不会，没事，啊、没事，就最后一天了。十七的副歌，十七，十七要唱哪里啊？副歌吗？也许经历过聚散和离分，也许承受过怀疑眼神。我们的生命却不断延伸，更多的回忆不停诞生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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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没有，这时候交给他们唱就好。呀。就一起走着走到了永恒，还请你们陪我们见证见证。是哪来的野孩子还不回家、啊、一一毕业快乐 to Hebe 哦、oh, 上面也有哦、oh, 恭喜你们耶 Hebe 只有四个单字HEBE这边有一个爱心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也太暖心了吧！我以为我们之间没有在走这一套的，结果果然是毕业，果然让我觉得很圆满，谢谢你们。要唱什么呢？哦、替我爱你啊、哦！大家真的很喜欢这一首哎。替我爱你，就让他替我陪你热闹或孤寂。听你说他很细心，善解人意，他真的比我更适合你。让他爱你，就让他
前的话别再提，就到这里，够不够？问这一句是废话。啊，那接下来要怎么收尾啊？苍天啊，余波荡漾，天上死去的星星依旧在夜空闪亮，穿越过千年的光，陪伴在我的身旁。有些温度不会被遗忘，就像死去的爱情依旧在心里闪亮，留给我无可取代那些爱的疯狂。让我的生命更辉煌。谢谢你们的余波荡漾，让我的生命更辉煌。谢谢大家今天给我一个这么特别、这么不一样的日常，给我一个这么圆满的一一毕业典礼，我觉得很快乐、很圆满。谢谢你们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真的是破天荒了。